假如考试内容是睡觉，马上考试，都这么精神干嘛？考了3天，真睡不着了。你们真是我带过最差的一届。开始考试，二狗居然倒立睡，优秀。考死了，葫芦声超50分贝，扣50分。不要打游戏，游戏。梦话又磨牙，扣30分。流口水，卷面不整洁，扣50分。哎呦！ 梦游状态，这可是能考清华北大的高难度题。我去告诉校长，我班出天才了。哎呦，老师，你没事吧？就知道你是作弊，你成绩0分。完蛋了！臭小子，你又考0分。我睡不着。我教你，有没有想睡觉？这书挺有意思。你怎么没遗传我看书就晕的基因？这不行，再想一想。听广播。第6套广播体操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想睡觉？没有。半小时后怎么样？不想睡，就觉得太吵了。你没救了。不行，我不想再考0分了。还有最后一个方法，不过有一点痛。无所谓，只要能睡。行。